威曾经风靡大江南北的刀郎，他有着不少家喻户晓的经典。他凭借朴实的歌声，有着极其强大的粉丝群体，是无数人心中的歌神。本期就给大家带来几首他的音乐作品。他不具备审美观点，有很多，就是我觉得我们评吧，刚才说了半天，就是刀郎的这个销量呢，我又闭嘴了。他的确，我们谁都没卖过他，可是咱们不能光靠销量。我的祖国是一首经典的歌曲，也是当年风靡大街小巷的经典歌曲，歌词真挚朴实，亲切生动，前半部曲调委婉动听，引人入胜。刀郎的歌声有着震撼人心的味道。刀郎当年的这首《情人》脍炙人口，他的声音沙哑沧桑，《情人》是一首民谣味很浓、朗朗上口的歌曲，对爱的抒发流露酣畅淋漓。像玫瑰花一样的女人，用你那火火的嘴唇，让我在午夜里无尽的销魂，你是我的爱人。黄玫瑰是刀郎为女儿所做的一首歌，深入人心的歌词特别感人，刀郎独特的嗓音征服了无数听众，广大听众在一刹那就记住了黄玫瑰。黄玫瑰别落泪，所有的花你最美，受了伤别伤悲，别让泪珠湿花蕊，别让我看见你的伤悲，我会为他心碎，别问自己对不对，心中有爱就很美，即使告别了春天阳光，你依然要开放。爱是你我是一首脍炙人口的经典歌曲，刀郎的云朵将此歌演绎的淋漓尽致，开口就是爱情的。爱是你我用心交织的生活，爱是你和我在患难之中不变的承诺，爱是你的手把我的伤痛，爱是用我的心倾听你的忧伤欢乐，这世界都来了。罗刹海市是刀郎的新歌，刀郎的歌曲里极具塞外大漠粗犷气息，刀郎在歌曲演唱的声线处理感情投入上显示出了唱功，唱出了歌曲中大气和苍凉的感觉。罗刹国向东两万六千里呀，国旗中为叫海，三寸的黄泥地，只为那有一条一条河马虎。